眼前这一片祥和，难免不让人心生艳羡之心啊，川儿，你羡慕吗？羡慕啊。那我来帮你实现啊。 生两个，滚！哎，这兔子可是给小白的，你可不能拿。小白，接着，哎，给我，又刚生了，就不给。傅九云，你给我，小白，接着。小白，你别跟他闹，给我。九云大人他把你给绿了。 哪儿学这么一个词儿？我被二蒙骗，被左相骗，保护不了猫猫，也杀不了丽媛，还伤害了傅九云。你还打碎过我两次。哦，对啊，不好意思啊。你看，我什么都做不好。嗯。 你还点头，看不到了是吧？就是。傅小月，切！这次你是怎么发现的？就他那才情，能说出那样的话吗？说的没错，说的没错啊！我，哎，最后一句话可是我发自内心说的，成事不足。 是他逼我的，你也知道他这个。你也是个没有底线的人。是他逼我的，你也知道我是没有私有的。我逼你的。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，你们都是好人，是我错了，好了吧？